那我请教一下徐老师哦，刚刚讲到安倍经济学哦，可能延续日元的相对让它贬值弱势，然后呢维持出口的宽松跟经济的竞争力的同时哦，另外一个重要观察的是修宪，特别是今天的选举结果非常重要。对，我们先来看这一张图哈、哦嗯、啊，对，一样的图哈、哦，我这里呢特别把它圈起来、哦嗯、就是说。看得到这红色的部分呢，是自民党跟公民党的联合政权。那这个蓝色的是在野党，嗯，这个居然在野党的日本维新会跟国民民主党，就是由原来的这个民主党分出来的这四个政党呢，它其实是形成了一个修宪派、嗯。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安倍的不幸的遇难的。它其实是一个殉道的结果、哦、那当然日本社会对于安倍不舍的一个感情的投射其实反映到这一次参议院大选的结果就呈现出这种现在我们大家大部分都在谈的就是大胜那他大胜的这个席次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原来非改选只有70席哦、嗯、他这一次要改选整个248席的这个、嗯、参议院的席次的一半也就是124席但是你要过半要125那这一次呢本来自民党本身他用最低保守就是我只要过56席就好了、嗯、没有想到这个自民党自己本身就单独超过了改选席次的63席这什么意思就是改选124席里面他只要过62席就好结果他是超过那一半就他单独过半对他居然是单独就过半了、嗯、好那这个公民党他掉了一席大概也没什么差别、哦嗯、重点在于说从这里面可以看得出来248席要超过三分之二我们都在讲三分之二其实是166席、okay. 可是刚刚我们所秀出来的是整个加起来其实是177席、嗯、也就是说它已经完全超过了三分之二可以、在国会参众两院可以提议修宪的这样子的一个、嗯、呈现、哦、好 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修宪的门槛首先是三分之二提议再来它最后仍然是公投嘛对这个国民投票就是说全民公投的意思嘛对这个国民投票是全民公投、哦嗯、那安倍其实是非常有远见也就是说在他七年八个月任内他其实对于这个为了要修宪他前面先做好两个基础、嗯、一个就是降低公投的门槛的一半还有就是降低可以投票的18岁的年所以这一次投票18岁也可以投、嗯哦、就可以看得出来安倍有的确有非常的深谋远虑、啊、好那徐老师我们在讨论哦安倍本来是自民党内部最大的派阀我记得岸田文雄可以出任首相哦其中最大的关键是得到安倍的力挺跟支持好现在安倍这一个政治灵魂领袖哦他过世了那他的派系有没有可能有重新的排列组合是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最大派阀就是安倍派、嗯一般我们称为叫做亲和政策研究会对、哦、那总共有95个席次那当然现在安倍 也不在了、哦、所以总共94个席次可是他这个最大派阀里面本来派内就有包含了两个派、嗯、一个就是安倍派另外一个就是福田派、okay、也就是福田上一次的这个自民党的政权的时候他的这个首相福田康夫其实福田康夫的老爸就是福田赳夫、嗯哦、那他们有这个福田派这里面呢现在还找不到一个像、安倍一样的卡利斯玛这样子的一个领袖魅力的一个政治领导人物那为什么这样我们从这里面的可以看得到说这个那会不会安倍派其中某一部分的成员就投向了比方说岸田文雄派现在还不是很清楚因为我认为少部分有可能因为是自己政治利益的关系跟地盘选举的关系这有可能、嗯、但是目前来讲还看不到他的一个这么严重的动向、嗯、但是可以看得到派阀的重新的重组在未来
很有可能会显现，只是说他到底会重组到什么时候，我们还持续的观察。好，说岸田文雄是个关键哦。我记得岸田文雄的内阁当中，他的外相林芳正相对轻中。对。然后日本媒体当时有一个报道，就是说安倍打台湾牌哦，某种程度是平衡跟牵制林芳正。是。那现在安倍不在了，那岸田的路线会不会有所调整或者微调，也是个观察重点。的确没有错。那岸田文雄他现在是首相，那我们可以知道说，首相他总观全局，他必须在对中政策跟对台政策之间非常的拿捏。那对中政策大概没有问题啊，就是说，有中，这个是他们一定 一贯的政策。但是呢，对于日美同盟架构下，对这个日美台三方应该要如何继续维持现在的一个同盟关系，其实也是那个岸田文雄他接下来必须要很关注的地方。好，我们稍后回来。